为你付出那种伤心你永远不了解，我又何苦勉强自己爱上你的一切，你又狠狠逼退我的分别，轻轻关上门来默数我的泪，明知道让你离开他的世界不可能回，我还傻傻等到奇迹出现的那一天，直到那一天你会发现，真正爱你的人独自守着伤悲。抖音记录美好生活。